稀的，是血吗？小心一点啊！没有血腥味儿，倒是有很浓的草药味儿。看来这红色液体应该是用来防腐的，功能就类似于现代医用的福尔马林。照这么说，闻着是点药味儿啊。哎呦我操！都小心点儿。这是具古尸啊！看来这液体真是防腐的，这防腐的效果还挺好。哎，你们看到没有？这是一面具，哎，好像是金的。你看一下，这还一短杖，是玉的吗？啊？这面具应该是巫师或者祭司在仪式中戴的。你看这上面这一圈圈的漩涡形状，像不像眼球？看来沐尘珠在虫谷这事儿不是空穴来风。太好了，就别说沐尘珠了，就这两样东西都够咱哥俩吃一阵子了。这短杖造型古朴，纹饰粗犷，像是先秦前的古物。这尸体到底是什么人啊？黄金面具，龙虎短杖，看这身穿着，会不会是献王的大祭司？用祭司做陪礼，看来虫谷里可能真有王的陵墓。肯定有啊！我跟你们说啊，这两天我左边老跳，老虎，这回咱哥俩肯定能发挥余热，排除万难，在虫谷里面找到沐尘珠。沐尘珠到底在哪儿，和献王什么关联，现在还不得而知。当务之急是要找到古滇国的遗址，看看有什么新的线索。要不这两件东西咱们先带走，说不准跟沐尘珠有很大的关系。哎，对了，我这跟我想一块儿去了。哎，啊，等查清楚了，转交给孙教授。也行，小心点吧。哎，你们过来看看，这棺材盖上刻的什么呀？这是？这应该是为镇压附近邪气而设置的镇灵图。哦，镇灵图啊！你们两个用手电帮我照一下，我拿相机拍张照片。哎，这镇灵图它刻的是一天宫啊！你看啊，这宫殿建在云的上面，难不成那献王把宫殿建天上了？不可能啊！这献王只是个边陲小王，怎么可能有神仙的本事把房子盖天上啊？对，我觉得那献王老儿也是在这故弄玄虚。
胖子，接着！哎！这弧线是从他身体里长出来的。跟上。让他们用枪打棺材！胖子，躲开这儿！老胡，我出来了，你别开枪啊！胖子，没事吧？啊，老胡，你看，这变成干尸了，哎，我说了，这些红色肉馅到底什么玩意儿？看来，这像是一种寄生真菌，为了生存才攻击活物的。这些红色液体不仅能够防腐，还能够为它们提供养分，所以这些肉馅在遇到空气之后就会被复活。那这就算营养液是吧？这一靠近虫谷，什么稀奇古怪东西都出来了。哎，天快亮了，赶紧收拾这东西走人吧。